选好了吗？我知道我要唱什么歌了。嗯，莫名莫名莫名我就喜欢，莫名我就喜欢你，莫名我就喜欢你，莫名我就喜欢你。哎，请，这都俩礼拜了，你丝毫没有音乐天赋，真的。我建议你用伴奏带吧，好吗？不是，主要是在台上听伴奏带，我没有感觉啊。我弹吉他多帅气啊！哎呀，再没感觉也比你那糟糕的弹唱要好的不知道多少倍呢。没事，小菊，我们慢慢练，现在有的是时间。只要你把弹唱练好了以后，肯定特别好听。小菊啊。不是我说你啊，你这公鸭嗓我就先不说了，你这首歌学了得有俩礼拜了吧，都快过年了还没学会，你就这水平还去参加比赛啊？你好意思说我？你会吗你？来，给他秀一段秀一段，比你强点。真是。行，你来。来就来。你轻点。莫名我就喜欢你，深深的爱上你，莫名我就喜欢你，莫名。哇，你还真的会弹吉他？那是，你也不看看天天跟谁在一块儿呢。正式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你大师兄，我的首席大弟子。你好，二师弟。大师兄，你叫谁二师弟呢？你才是猪。十一啊，为师一会儿有点小事儿啊，不知道你肯不肯愿意问为师？我不愿意。哎，我跟青楼桃弟出去一趟，反正这歌你也学会了。走，你等我，我教你。你再练一下。夏小菊姑娘挺好的，就教教她呗。我又不可能喜欢夏小菊。我这给你创造机会呢，啊！来，拿着，跟着你师兄好好练啊！摸咪，回来检查，你别给我摔了啊！走，哪里？出去你就知道了。骑摩托去。啊！走喽，慢点开啊！哎呀，放心吧，好练啊！走了。拜拜。看着我干嘛？练啊！哦。莫名我就喜欢你，莫名我就喜欢你，深深的爱上你。莫名我就喜欢你，深深的爱上你，没有理由，没有人爱你。哎，喂，你好。好，我帮你看看啊。这个 F 和弦练了这么久，怎么还不会弹啊？猪吗？不是，为什么会有大横按这种东西啊？这谁发明的呀？这手都按疼了。前途一片黑暗。哎，你来，你按左手，我按右手，好不好？好啊。准备好啊。嗯。3、2、1，走。知道我在等你吗？你如果真的在乎我。有怎
己练一个吧。我会了，我自己练啊。手怎么了？嗯，没事。我看看。没事，就一点小伤。脱点皮嘛，这就非常非常正常的事情。别练了。哎，不不不不，我好好练的话，我没法上台的。一个破歌唱比赛，值得你这么拼命吗？值得啊，反正我一定会好好练这首歌的。夏菊，你脑子是不是有问题啊？歌唱的这么烂，还要去参加歌唱比赛？我们为了支持黄婵呀，而且现在黄俊每天都帮邱乐桃练习呢。我要是练不好的话，我很丢脸的。哎，这说生气就生气啊！等一下啊！哎，真的没关系了，其实不用。别动。别动。按理说呢，你要继续练琴是不能贴创可贴的，但没办法，你现在手上都起泡了，所以只能将就着练。大图，谢谢你啊。一谢字值几个钱啊？我要吃火锅。好啊，等歌唱比赛之后，我请客。你最近都在干嘛？我都好久没见你了。昨天上课的时候，林佑还跟我唠叨来着，说约你出去玩都没有时间。我一直在图书馆做高数作业。高数作业实在是太难了。你手怎么了？没事，就是不小心弄破点皮，没关系的。你确定吗？嗯。以后多注意一点。来，吃个鸡腿补一补。你妈还叮嘱我要多照顾你吗？快吃吧。你知道我在等你吗？你知道我在等你？你妈？你妈？你知道我在等你吗？啊！出去！疼！出去！不是你让人家参加歌唱大赛的，你也出去。莫名我就喜欢你，深深的。莫名我就喜欢你，深深的爱上你，没有理由。唱的不错啊。哟，谢谢谢赏赐。陪你一会儿啊。大师兄，我跟你说，我现在弹的可比你弹的好多了。来啊。你知道我在等你吗？你
如果真的在乎我，又怎会让无尽的夜陪我。哎，同学，你唱的真是太好听了，但是能不能让我安安静静的看会书啊？不好意思啊，兄弟，打扰了。走吧，带你去个地方。去哪儿？走了不就知道了吗？就在这儿练吧，这儿没人嫌弃你。哥们，看我。开始吧。你知道我在等你吗？你如果真的在乎我，你知道我在等你吗？真的在乎我，阿土，我这样是不是打扰到你看书了？没有啊，挺好的，你继续啊。真的？嗯。那我认真弹喽。弹琴实在是太舒服了。哎，十一，你看书看了那么久，歇会儿吧。休息呀。明明前不久还是刺儿头，怎么现在就变学霸了呢？这个世界真奇妙。陆十一，奇怪。夏菊，你干嘛呀？这是什么？这没什么。不是，你哎，我鞋掉了。哎呀，你干嘛？鞋掉了。哎呀，我叫你半天你都没有回应我，我还以为你聋了呢。说清楚，我刚刚是不是一直带着他？是不是？你是不是嫌我唱歌难听？夏小菊，你烦不烦？啊？让开！等等我嘛！等等我！这么早就睡觉啊？你走开，别烦我。乐桃，喂，乐桃。啊，我刚回寝室。真的？陆十一，你是不是觉得我唱歌难听？
可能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怎么可能会喜欢他呢？你喜欢谁啊？啊？哎，你等会儿，等会儿，你喜欢谁啊？我喜欢你，要一起冲凉吗？我才不去！一个人啊，都是因为邱乐桃这个重色轻友的家伙，一谈恋爱就把我抛到九霄云外去了。不过呢，我觉得我今天还是挺幸运的。幸运什么？因为我正愁没人陪我吃饭，我就遇见了你啊。我估计也陪不了你几分钟。啊？现在离你去印象店的时间不是还早吗？十一生病了，我得在去之前把饭给他送去。哦，没关系，你先去上班，饭我一会儿给他送去，好不好？那就麻烦你了。吃饭吧。进。我进来喽。都几点了，你怎么还不起床啊？你怎么来了？程朗呢？我就不能来吗？肯定是程朗这小子跟你说我感冒了。你在这儿等一下我啊，我去洗洗。急我的。程朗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十一呢？他洗漱去了。你吃饭了吗？啊，我吃过了。啊。送饭啊。啊。别动！十一。你干嘛啊？你不要乱翻，我刚做了记号的，你又看不懂。你干嘛这么凶？我在给你收拾呢。哼哼。陆十一，你是不是发烧了？没有啊。还没有脸这么红，走走走，去医院走。哎，我不去，你看我现在活蹦乱跳的，我先吃饭吧。那行吧，你先吃饭，饭吃完了呢，记得吃药啊。好。没水了，我去打水啊。去吧。吃两口啊，挺香的啊！我不吃，我吃过了，吃过了。行吧。吃完了。嗯。胃口还挺好啊。半个小时之后呢，记得把这个药吃了啊。好。看说明书吃，知道了吗？嗯。啊，天哪！你说说你，你就不能把这些衣服穿了之后就好好的放一个地方吗？你干活就干活，怎么那么多废话？要不是你感冒，我才不会给你收拾。叠的差不多了，哎，我就先走了啊。哎，我送送你啊。哎呀，不用，就两步路，不用送。行，别送，别送，谢谢你。哎，谢谢。夏小菊姑娘挺好的，就教教她呗。我也不可能喜欢夏小菊，不是吧？我有话问你。
有屁就放。你怎么会有这张照片呢？不打算跟我解释一下吗？我解释什么？滚！你是不是喜欢邱乐桃？什么？黄俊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我有病？那你为什么正拿邱乐桃照片啊？你是瞎吗？哎，你看看这照片上只有邱乐桃一个人吗？这是谁？这不是夏小菊吗？你又不喜欢夏小菊，你就喜欢邱乐桃。我现在又喜欢夏小菊了，不行吗？拿好你的桃桃。神经病。嗨，虚惊一场，误会，吓死我了！你，哎，我说你还挺善变呢。哎，你打算啥时候给夏小菊表白啊？我告诉你啊，等你要是不帮我保守秘密，就把你头发薅掉，听到了吗？我发誓，我保守陆十一喜欢夏小菊的秘密。这是。滚！看什么看？你还说你？哦，好，走，我发誓，这是我发誓，保守陆十一喜欢夏小菊，必须的，兄弟，必须的。记住了啊，必须的，必须。滚！20张，20，流行是78，电视剧50。程朗，周五晚上的校园歌手大赛，我也报名参加了，你有没有空过来给我加油啊？周五晚上，我想想啊，周五。你有事吗？我没事儿，逗你玩的。就算是翘班翘课，我一定会去给你加油的。你为了这次比赛已经准备很久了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发挥的特别好，一定会成功。嗯，我一定会成功的。小菊，如果我想给一个女孩送件礼物，你觉得送什么合适啊？如果是我的话，我比较喜欢女孩子常用的东西。常用的？嗯，丝巾啊，发箍啊，帽子啊。发箍。发卡什么的。发箍、发卡、丝巾、帽子。嗯，好，我知道了。谢谢你啊，小菊。不用谢。程朗，你不会是要送给你喜欢的女孩子吧？那个，我去买饮料，你等我啊。要送一个礼物给女孩，而且是她喜欢的女孩，意思就是说她有可能在比赛那天给你一个惊喜。啊！太好了吧！我的天哪！欢迎来到江州大学校园十佳歌手大赛现场。第一个不紧张吗？加油吗？哎，你们俩别给我掉链子，好好加油啊！加油！一会儿见啊！拜拜。太好看了吧，桃桃，好不好看？好看。对了，小菊，嗯，我还给你带了一件衣服，我看你的衣服都不太适合舞台，我本来想给你买件新的，但是有事给耽搁了，我就拿了一件我的，我只穿了一次，不知道你喜不喜欢。哇，我的天哪，这裙子也太好看了吧！邱乐桃，好不好看？好看。小林，好不好看呢？超美的。
夏菊，陆十一，快快快，过来过来，还挺漂亮啊，今天。谢谢。你看，好不好看？姐姐好不好看？说，姐姐化妆是不是超美的？嗯，底子不好，怎么折腾都丑。你要死啊！你就不能夸我一句好看是不是？我俩来看你们来了。Hello。哎，你们俩干嘛呢？干嘛？刚画的口红。什么？你这画的什么？他说我丑，一样难看死，而且还把我的口红给弄脏了。我实话实说。陆十一，哎，我把你叫出来。哎，陆十一啊，你干嘛？我说实话，不让人说实话。乱说呢，我怎么乱说呀？东西掉了，谢谢啊。戴上试试。好漂亮的帽子。这个送给你的，谢谢你这段时间对我的帮助。你太客气了。这有什么可紧张的？不就是个歌唱比赛吗？放轻松，放轻松。不行，这次比赛对于我来讲真的很重要。我知道你很重要，你呢你就把他们台下人当成冬瓜西瓜南瓜不就好了吗？加油加油，你绝对可以的，加油！我走了啊，带上啊。哎，别，带上，加油。开始了，咱们走吧。嗯。现在，让我们掌声有请会计系一年级二班夏小菊，为我们带来歌曲《你知道我在等你吗》。大家的掌声再热烈一点。冬瓜西瓜南瓜。你这么激动干嘛？小菊这首歌可是唱给某个人听的，十一也真是的，干嘛把他妆弄花？他要告白失败就怪你。怎么就怪我？就怪你。小菊不是喜欢我吗？啊？啊！小菊来了，小菊来了，你说什么？说什么？小菊加油！小菊加油！加油！你怎么才来？大家好，我是夏小菊。我今天要演唱的曲目是你知道我在等你吗？这首歌我想要送给我想送一个女孩一件礼物的话，你觉得送什么合适啊？丝巾啊，发箍啊，帽子啊。
怎么了？可能是太紧张了吧。这怎么又紧张了？对呀，怎么会紧张？加油，夏小菊！小菊加油，加油！夏小菊加油！送给大家。莫名我就喜欢你，深深的爱上你，没有理由，没有原因。莫名我就喜欢你，深深的爱上你，从见到你的那一天起。你知道我在等你吗？你如果真的在乎我，又怎会让无尽的夜陪我度过？你知道我在等你吗？你如果真的在乎我，又怎会让我花的手在风中颤抖？我跑不动了。我就喜欢你，我拉你，深深的爱上你，在黑夜里倾听你的声音。是一场误会。有一个你，狂奔在高原。看得清，尘土里。
真实的